你说好要来找我玩的，可千万不能食言。好，一定。先不回府，我们去个地方吧。去哪儿啊？丞相夫人说，今晚有烟花。烟花在哪儿都能看，为何特意要到城楼上来？我曾经在这看过最美的烟花。玉池哥哥，我喜欢你。你呢？你是不是也在这看过最美的烟花？我从来没来过这儿，更不爱看烟花。不是，他不是我的人。难道我真的又弄错了风筝月那块星星？不过我看烟花也是小时候了，现在长大了，也不爱看了。风尘月，你真是太愚蠢了！这是第几次认错人了？绝对不要再犯傻了！我这几天居然对着自己的侍卫长眉来眼去，天哪，真是丢脸！你们可算回来了，我给你放个水，泡个澡吧。以后就搬出主院吧，没我的命令，不许进来。是。啊？这是什么情况？哎，发生了什么事啊？陈月他为什么对你这个态度？他这又是唱的哪出啊？哪个大坏蛋写的台本啊？
搬出主院吧，没我的命令，不许进来。是。明知道你会忘了，为什么我却还是如此难过？将军，昨夜你回来的晚，有件事没来得及跟你说。什么事儿啊？昨日我去集市，碰到了那天来府里行刺你的江湖杀手。他们还没有离开丰都，还能被你碰见？所以说我是天生伏羲嘛。总之，我听那些杀手说，出钱的人是郭大人府上的总管。刑部郭大人？就是他。他跟我们封家有何过节？不管有没有过节，现在就让丰都府尹把郭府总管抓来问话。刑部掌管所有刑案，仅凭江湖杀手的几句话，就要抓郭大人府上的总管，你觉得可能吗？那怎么办？敌不动，我不动。糕点绝对正宗，买1送1啦！快过来瞧，过来看呀！哎，客官您来了。老板，我订的糕点呢？哦，已经给您包好了。